兄弟们，这台车有个奇葩的毛病，你看我现在打火，看到没？能正常打着，但是我一踩油门，听到了吧？发动机里面有咻咻咻的声音，你知道什么原因吗？走，去前面看。这种情况去修厂，他们会让你清洗节气门，更换废气阀，甚至严重的还会说你涡轮增压系统有问题。你钱花了不少，但是问题是一点都没有解决。其实咱们车上有一个零件是很多修车厂都不愿意去修的，因为它特别便宜。来，你过来看，就是它叫空气流量计，咱们也可以把它当成进气压力传感器。咱给它拆出来看看。咱们先拔掉插头，再找一把工具，把这2颗螺丝给它拆掉。这个工具啊，到都有5斤电，几毛钱一把。好，你看螺丝都拆掉了，这样就能把它给取出来了。好，取出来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哇塞，看到没？这里面全部都是黑乎乎的积碳，把这个孔都给堵死了。来，你再来看这里，懂我说意思了吧？这整个进气道里面都是黑乎乎的，难怪车子会出现这种情况。接下来看我怎么一招给它解决了。找张纸巾把它铺在地上，接着拿一瓶清洗剂把上面的脏东西都给它清洗干净。我看到没？多脏！这清洗剂啊，到处都有，网上就3、5块钱一瓶。进气道内壁以及进气压力传感器的积碳会形成粗糙表面和局部狭窄的区域，导致气流通过时产生涡旋效应。当一踩油门，高压气流冲击积碳的区域，就会有啾啾啾的声音。好，你看就清洗干净了，是不是跟新的一样？那接下来咱把进气管道也给它擦一下。好，现在全部都已经处理干净了。那接下来咱把它们都装回去。最后插回插头 ，OK。现在前面的就已经全部装完了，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看一下问题啊能不能解决。哎，老铁们，要是一会儿问题能顺利解决的话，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来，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看好了，3、2、1，走！看到没有？一把着。来，我现在踩油门，听到没有？咻咻咻的声音没有了，问题啊已经彻底解决了。怎么样？是不是很简单？多少钱？每天选一些知识。